好，另一个惊奇是来自于渔村所展现出来的优雅、恬静以及朴实，却依附着传统的魅力。待得越久，通常越能了解一件事，但是我待得越久，还是不能理解他们怎么将渔村装点的朴实又那么耐看，只是用这么简单的配色。我们也遇到传统的手工艺蕾丝编织，对现代衣服机器的人而言，这样传统的工艺是带有感情的。在这里，人好像悠游于大自然间，和海洋产生着微妙的关系，即便是水鸭子。这里保留了罗马时期留下来的水道桥，好像在告诉着世人旧时所留下的文明。Gozo 最著名的教堂就是德维拉大教堂，它本身就象征了一个历史博物馆。Gozo 岛上以自然风景最为著称的当属蓝窗，因为地中海是那么的蓝，当天空湛蓝时，地中海和天空自然形成海天一色的景象。从这天然的拱形大石块望出去，好像一扇蔚蓝的窗户。潜水著名的孔明诺岛，我们在日落时分回到了 Morta 岛，结束一整天的 Gozo 之旅。